过去校舍其实只有1层楼，那因为长期的这个漏水，所以有很严重的壁癌的问题，所以大概二十几年前，家长们捐资就新建了铁皮屋，但是铁皮屋的校舍是非常的奇特，所以我们也积极的争取北栋先做了拉皮，那南栋进行重建。最大的特色就是我们根据孩子学习的需求，设计了自主探究学习教室，设计了好时间、孩子森林的阅读室等等。那也因为这样的特色设计，所以我们获得国家卓越建设奖规划设计类的奖项，以及绿建筑钻石级这样的荣誉。学校的需求其实也很明确，就是他们对于空间上协同式教育的部分呢，也有他们自己的想法，所以在教室空间的设计上呢，其实我们就采用了蛮多空间上的结合，来跟外面自然环境上做一个呼应。连续有3年，这个3期的这个校舍重建跟补强，我们投入大概50多亿啊。那让这样的一个校舍崭新了之后，能够带给学校的，那么有更好的一个优质硬体设备，那么我想也是家长所期待的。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今天非常高兴能够来到我们台南市最优质的学校之一虎山实验小学的新教室落成，就在我背后看到这栋。那这栋在2年前开工，你可以看到那个时候1坪造价大概7万多，总共1000多坪花了7000多万，1坪大概7万多。现在这个光是造价起来这个14万、15万都不一定做得起来。所以可见很多事情早点做会比晚点做好。我们也希望虎山实小在硬体设备有了，软体的部分，因为校长跟老师还有家长的努力，可以让这个学校变得更好。因为现在已经成为一个全世界知名的 Eco School 生态小学，那这样子的一个学校，将来可以让这个不管环境教育或是学科教育都能够成为台南市的模范。谢谢林校长，谢谢我们陈会长大家的努力，还有老师家长的努力，可以让虎山实小变得更好，让台南市变得更好。2024台湾灯会在台南，2月3日到3月10日，邀您一起来台南赏灯。另外是今届欢喜看1月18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立委陈天辉以13万2000多票，都要成功连任5连霸，嘛是民进党内全国第1高票。伊除了启动为台南旅行、为台湾寄予的感恩列车，嘛要捐出选举补助款来关怀弱势甲偏乡。感谢，我是立法委员陈天辉，而且感谢大家，多谢大家到三甲到支持。骑上选举车，立委陈天辉对选民真来满满的感恩甲感谢，以13万2377票成功连任立委，唔但是民进党全国第1高票，更是台南市立委的第1高票。我过去得票率是69.77%，那这一次我突破了7成。所以我们不断的跟自己赛跑，也不断的跟自己比赛。陈天辉也正式宣布启动为台南旅行、为台湾寄予关怀感恩列车，这次选战所得到的选举补助款，总金额是397万2310块，除了1/3缴回去中央党部，剩的将全部捐出来。虽然民进党在国会的席次并不如预期，但是我们会更加谦卑、接地气来了解民意，而且廷飞也会全数捐出我的选举补助款，来作为关怀弱势的相关经费。回顾这届选举，陈天辉将对选举活动规划已经完全转型，透过亲子活动、音乐节的举办，让选举加无政治。除了让选民知影有倒一款政绩，
也会当了解亲子看少年人的想法甲需求，成为未来施政的元素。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另外，立委林俊宪结合淡市天灵慈善会18号伫安平天惠里活动中心关景年财和华山基金会道具长辈，期待透过活动将爱送到社会每一个角落。疫情影响加上物价咧起，有真侪公益团体募款困难，参像是华山基金会台南的部分，拢已经要过年啊。长辈年才募集，阁无卖到一半。立委林俊宪知影了后，便积极配合台南市天灵慈善会共同合作，做伙关怀弱势长辈。我们天灵慈善会就从去年开始就跟华山基金会一起合作，一起来共襄盛举，来参与这样一个活动。那今天非常感谢我们能够在这个地方，能有这样的一个让两个基金会的力量结合在一起。特别感谢台南市政府区公所里长确实是汇聚很多人的力量，包括我们的议员蔡小薇议员、周家伟议员、林义庭议员等等。我们也希望更多的社会的善心人士，更多的社会力量能够共襄盛举。通膨影响物价，对我们机构来说，就是在募集年菜上面遇到了很大的困难，所以这一次的话，天灵宫慈善会的捐助呢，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帮忙。那目前的话，华山基金会台南的年菜份数的话尚缺50%，然后很需要社会大众一起来响应。政府资源有限，社会爱心无限。社会局机要秘书吕维应也特别感谢立委林俊宪、安平区公所、台南市天灵慈善会、华山基金会等，长期徛伫咧第一线，服务弱势。我要特别感谢林俊宪委员，还有台南市议会足侪议员无分党派，拢愿意来支持长期照顾政策，特别是林俊宪委员，长期伫中央为着咱来争取足侪经费、设施、设备，还有工商的费用。除了台南市政府、台南市议会以外，上加要紧的就是亲像咱有华山基金会，还有咱的在地区公所，还有咱在地遮的力量，拢是第一线为着咱来服务。天灵慈善会新任理事长年时荣表示，协会长期关怀弱势民众，伫能力所及范围内，希望会当持续协助更侪弱势族群。嘛，则感谢立委林俊宪居中协调各部门，让活动顺利圆满。也希望透过这些关键活动，达到抛砖引玉的效果，让更侪人关怀独居长辈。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台北中共为了吸引更较侪少年人亲近宗教庙宇文化，经过管委会讨论，决定采用少年朋友上喜意的拖车市集。17号下晡时所登场的庙口市集，6点钟内就吸引约1000位民众到场同乐。17号暗时，伫海尾中港的庙埕摆满了各式美食产业单位，充满文青气息的拖车，搭配着安抚人心的庙宇，互人一种奇妙中乍着和谐的特殊感觉。原来这是海尾中港管理委员会为吸引少年人亲近宗教庙宇所做出的创新决定。阮这届委员会大家是讲要较创新的咱少年人可以参与咱这个对大庙这个传统文化。会认识啦，所以拢会伫咱的庙埕来举办活动，以后嘛是有足侪种文化的活动，会陆续来安排，希望咱遮的信众，内底若有时间来阮海尾大龙宫，来行行看看，来甲阮保生内底，阮逐个工作来上香来保平安。这座庙口小市集。总共有30来品牌拖车参与，还有庙会女王陈美英、街头艺人兔兔，再来精彩表演，好食好耍的活动规划，成功吸引真侪少年人前来。注意李中准表示，庙口小市集活动未来将1个月办理1场，想要参加市集的朋友，会当关注海尾中港脸书粉丝团，了解活动资讯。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迎接过年，台南六合景大埔福德寺举办书法家送春联活动，总共有400组提早写好的春联开放给民众来睇。另外，庙内环保金炉嘛提前完工启用，
原本的金炉大约350块古装，成为名副其实的招财金装，一开放灵官的全部被提完。位于台南市中西区的大埔福德寺求财非常灵验，袂少人拢会来拜拜。伫过年前，庙方也将停办2档的送春的活动，搁恢复举办，邀请20位书法家。这次18组手写春联开放所处，期盼民众入目对讲文化信仰。大埔福德寺吼，来办这春联活动，啊来遮信徒来使用。来大家用力来尽量来参加。大大的金炉吊伫半空当中，位置较好势，细腻的放伫庙边。全新的环保金炉也赶伫过年进前落成，其中这一块为旧金炉降落来350块吊装，是信徒真抢的招财物。装啊，角这内底迄个兰花装，意义就是讲，咱来做喷个金装。甲规个座来送互遮来信徒，信徒来摕迄个保庇平安。庙方将旧装喷上金漆，象征尽量纳福。信徒灵官中间费用1万块以上，就会当摕到。目前总共有280名信众为着金装而来，就要迎接农历新年，唔那希望会当带财，也会当保平安。台南新闻所怀采访报道。位于高雄的台东湿地公园已经是真出名的景点，不过因为部分草坡大窟窟，甚至已更平平，让人感觉真可惜。市府表示，这是季节交替所造成的。公园处将道路维护，同时整修地目平台破损，幸福当地美丽湿地景观。本该是绿意盎然的草地，却有大面积的部分已经枯黄了，甚至还可以看到一整片光秃秃的模样。这里是高雄凤山的大东湿地公园，美景不如以往，也让民众抱怨这里的环境。这里的环境不是很好，跟卫武营那边比起来差很多。然后树叶没有天天在扫，来运动就是要安全，然后环境舒适，不是舒适就是说。让人家感觉说来这里运动很舒服。不只是草皮的问题影响美观，还有木平台在历经年久失修之后，也变得残破不堪。周围还围起了三角锥，防止民众跨越。可以看到湿地中有许多鱼，更有鸽子以及鸟穿梭，相当具有生态意涵。只是这么让人放松的忘忧森林里，却看见许多破烂木板，实在是破坏美感。不过其中草皮枯黄，可能是因为季节交替的问题。高市府也预计修复改善当地景观。枯黄掉的话，我觉得要先看看是不是季节的关系。就像我们学校的操场，它也是会到冬天的时候它就会容易枯黄，然后土地就会开始会出现看到。那我觉得其实就是要去探讨说，是不是因为季节的影响，或者是因为大家都走路然后把它踩平的。因为目前气候进入秋冬季节，草皮因为天气寒冷干燥，为了适应气候存活，会自动进入休眠，开始枯黄，变得较不美观。但雨季来临后，就会转为青绿。公园处也为了避免草皮枯死，本月中就已经针对草皮定期的加强洒水。另外部分裸露处也会进行草皮补植。至于木平台的破损，就是维护的问题了，因为潮湿维护不易。高市府预计会进行维修，希望还给民众美丽的大东湿地公园。因为该处环境潮湿，木平台较容易腐烂损坏，也会办理拆除该一草皮，以恢复万忧森林的景观。相关损坏设施将于12月23日前改善完成，后续也将加强公园清洁维护。大东湿地公园是相当知名的拍照打卡胜地，虽然因为草地枯黄与木平台破损，让人不免有点失望，但市府公园处已经着手要进行改善，让忘忧森林的美丽继续被看见。记者郑光佩、钟淑婷高雄报道。出名的家人庙口最近新开一间采取牛肉、主打和牛特产的高级小肉店，本身就是中破塞少年头家，靠着伊伫餐饮界多年的实践经验，回故乡来创业，希望互人可以对小肉料理有全新的体验。
那这是我们今天的和牛薄切牛舌，那这些主要是用盐味的手法下去做调味，那另外里面搭配的是日式的盐葱酱，那待会吃的时候直接帮我一口吃就可以了，谢谢。在顾客面前，主厨亲手料理美味的和牛，再详细的跟顾客解说这道烧肉的特色。这位青年老板回乡创业，要让顾客也能在基隆体验到兼具视觉享受和美味体验的板前烧肉新创意。第一次来尝试这样的板前烧肉，就是有点颠覆以往吃烧肉的感受。因为以往要自己烤自己弄，然后会弄得女孩子满身油烟。对，那来这边真的是一个视觉上的飨宴，也是味蕾上的飨宴。不用像传统我们自己在烤肉的时候那么麻烦，有人在周边服务是一件蛮幸福的事情。那以前说的板前比较像一般大家的认知都是在吃像米其林啊或握寿司、生鱼片这一类，对，那我们把它跟烧肉做结合，就是在你面前直接调味，然后把肉修整好之后放到你的面前，然后在现场直接帮你做加工，帮你做炙烤的动作，这样。所以顾客都不用动手？完全不用，就是来这边就是只动你口不动你手，对对对。回乡创业这条路一开始充满了挑战，让他印象最深刻的是，他回基隆开的第一家店，刚好遇到疫情3级警戒。因为那时候刚开的时候，1个月就遇到了3级，就是完全不能内用，所以那时候其实我一个人就站在庙口的大十字路口上面，心想说，哇，该不会开店倒店在同1个月吧？对，所以那时候其实心里蛮慌张。当然好险，就是那时候还是有找到一个方向，就是那时候的所谓的外送平台的部分。对，那其实那时候也很感谢我的太太，对，那时候挺着大肚子陪我走过这一段最低潮的时候，对，然后到后面我们隔了1年之后，我们就是进军到双北的部分，我们有去成立动饭店，那把基隆这个原本在卖咖喱饭的地方，把它转成居酒屋。那其实心中一直有一个遗憾，就是其实烧肉是自己最喜欢的事情，所以那时候就一直想着，我想要在基隆成立什么样的烧肉店。度过了低潮，接下来就是他发挥创意的时候。他特别规划了这个主打和牛套餐，以板前烧肉为消费形态的烧肉店，希望在名气响亮的庙口美食商圈打开新的消费赛道。他们的牛肉的品质真的还不错，那它的那个牛的味道很香。其实刚刚吃那个牛舌的口感也真的跟以往的那种感受是不同的，因为它特别的 Q， 然后呢那个肉质非常的香滑。对，有点那种在入口的弹牙那种感受。我们家其实最主要都是主打就是和牛系列全品项。对，那我们的和牛基本上来自3个不同的品种，一个就是日本和牛，那再来就澳洲和牛。那一个比较特别是新颖性的，我们在基隆目前我们算是第一个做是日本的 F1 和牛。对，那 F1 和牛它比较特别，它是日本和牛跟澳洲和牛混种出来的交杂种，所以它本身的油脂含量比较不会来得这么的高，但是它的肉质还是有像日本和牛一样的甜跟软嫩，对，大概是这样。因为其实基隆在庙口就是一个美食的一个圣地那真的有各多在地的小吃的美食，那但是呢，其实这个板前烧肉在这个地方真的也颠覆了他以往的消费的习惯，那因为它的品质 CP 值够，所以呢，我们是很愿意从台北到这个地方来尝试的。就是在庙口这一带来说，大家一般想到的都是 CP 值跟铜板美食。那为什么选在这个地方？其实当然看重第一个是它的能见度、曝光度。那再来最主要是在这个地方，我们希望可以有一种助力感，在这个地方，就是在这么多遍地小吃的地方，有一间。比较有质感，然后可能比较有仪式感的餐厅，然后伫立在这些小吃的上面，让大家能够更清楚的看见我们。那因为我们自己有时候，像我跟我太太有时候定期会约会，我们有时候约会都只能去台北，所以我们也有想到这个切入点，觉得基隆没有一个地方是可以让我们很有仪式感，坐着喝杯红酒，然后品尝着比较美味的料理的地方。所以因此我们这一次就决定，我们想要来做这件事情，也是利用自己最擅长也最喜欢的烧肉料理来呈现。由于老板坚持食材新鲜与用餐的仪式感，因此完全采取预约制。遇到顾客临时想来店里用餐，他也只能婉拒。到目前为止，老板说至少拒绝了20多组的客人，目的就是希望透过全预约制，让顾客享受到精致的用餐体验。虽然烧肉店主打和牛套餐，但为了服务不吃牛的客人，只要顾客在预约系统上注明好需求，
店家也会在现场为顾客料理非牛肉的烧肉创意套餐。非常嫩，不像在吃鸡肉，是很特别感觉，不会讲，但是它有那个层次感，有柚子，又有山葵，又有酱油的味道，吃起来它虽然叫半生熟的鸡肉，可以一般的鸡肉感觉是吃全熟，可第一次吃这种感觉很特别，那又蛮不错吃的。桂丁鸡算是台湾的鸡，在南部在中南部那边一带算蛮有名的。那他们桂丁鸡主打就是用古饲的方式去做饲养，那也不是说第一只生出来就这样养就可以直接这样生吃，是他们经过了好几代的培养之后，才有现在的桂丁鸡。老板说自己在年纪很小的时候就进入业界，一路打磨，从日式料理界到烧肉界，每一个步骤都是岁月的功力。加上对料理的忠诚与热情，才能在这条创业之路不断的前进。如果你今天想要借由创业去得到你平常工作得不到的东西，那你势必一定要承受超过你平常工作所要承受的压力及难关。对，那我觉得所有的事情在于那个冲劲跟意念有没有到位。有时候有没有钱真的不是问题。对，我们从创业初期身上没有什么钱，慢慢一步一步走上来，所以有时候是给自己太多的理由，给自己太多的借口挡住自己。但是创业这条路真的很辛苦，但是这过程当中，我觉得你会获取的东西，远远比实际手上拿到的东西还要更多。基隆是一个美食之都，吸引各地观光客慕名而来，也成为基隆人引以为傲的特点。但需要更多对创业有热情的人不断加入，激发创意，来提升基隆这个美食之都的水准，才能持续的保持竞争力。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高雄市鼓山烈园道边的社区店家最近出现大量混交的排泄物，严重影响民众的健康安全。当地里长希望政府单位介入处理，幸福社区清气的生活环境。高雄市铁路地下化后，位在鼓山区翠华路旁的绿园道，成为当地民众休闲散步的好去处。步道上停留的鸽子，也点缀了些许惬意感。但要是有着一大群鸽子的驻留，四处排泄的粪便，不仅造成社区大楼的困扰，环境卫生的危害，也成为店家住户担心的隐忧。规定啊，做一撮啊，遮足侪啊，这两边都是啊。人的饲我就感觉较无好啦。嘿啊，因为放屎啊。这市上都分这跳伫这咧食物件啦。安尼哦，你感觉有人饲吗？就这种一定有人饲啊，不过个人的自由。嘛无法度。这嘛无法度啊，一人兴趣无同啊。我觉得是不太 OK 啦。可是你如果要喂养的话，那你自己要有一个就是鸟笼嘛，还是什么？不要说造成别人的困扰，让他们在这边就是肆意的乱飞啊、乱大便啊。社区民众表示，110年绿园道陆续完工后，也是大楼开始饱受割害的时间。大量从天而降的鸟屎，不仅满布店家的遮雨棚外，地面和机车帆布上的粪便，同样是洗了再洗，还是没用。住户求助无门，只好自力救济。有的在窗外挂上长长的红色布条，不让鸽子靠近，但也是效果有限。就连保持卫生安全的洗手台，同样都布满了鸟屎的痕迹。这边要处理啊，嘛无法度。以前这边还会有人停车啦，但是经过这个，就是他们在这边乱大便的状况下呢，大家的车都会把它开始往内移了，因为这个地区就变得没有人敢停的。我是固定每天回来的时候啦，可能会上去巡一下看看，就是那个积水的部分，就是有人都蓄意会在那边放那个水在那边，然后引诱那个鸽子过来。那每次我回来的时候，我上去我都会把水倒掉啊，但是隔天又有人又继续用那个积水。当地里长反映市府相关单位会勘后，取得共识，从根本处理，并依据里民提供的影片前往公寓顶楼，并发现除了有疑似民众喂养鸽子的迹象外，更有鸽蛋的出现，证实2栋社区公寓中的闲置空间已经成为鸽子的繁衍据点。所以讲，今仔日咱掠是水量的水，你掠遐顶悬就无清，这很刮掉的，掠一刮条，伊嘛是搁转来啊，嘛是搁掠生卵啊，我去看嘛是搁生卵啊。所以讲这没完没了，所以就是我讲过三管齐下。对啊。讲到这个粉鸟屎事实讲已经有了真久啊啦，因为当然这方面民众嘛一直咧反映啦，
我嘛有甲公所这边要求，咱公所这边嘛真配合啦，包括咱的清洁队、卫生所，个动保处有来咧讲这个粉胶塞这个问题。事实讲这是真正困扰，因为伊伫迄个5楼尾甲规个迄个粪便拢放落来涂骹，涂骹时有会滴到人的头壳嘛，佮一寡迄个机车停的时阵滴到规个机车拢是。但是这个粉胶塞到底是毋是有毒？这阮嘛是会惊啊！所以你像安尼放到规个巷放到规个路的时阵，这实在是讲袂过啦当然环境的问题，嘛咱社区的问题，这安全的问题，所以一定要解决。担心里民的健康可能受到鸽子排泄物的影响，里长欧瑞清除了希望市府单位能以公权力介入协助外，也呼吁爱鸟人士不要再任意喂养野鸽，共同维护社区卫生环境，一起改善鸽害扰民的问题。记者李佳龙高雄报道。感谢收看1月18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